警官，我们的感应器刚刚发现了大量人类飞船，但是他们的识别档案与目前遇到过的其他人类组织都不一样。我们收到了来自这支舰队指挥船的通讯，他的名字是亚历山大号。心灵指挥官，我是地球联合理事会的 Stilkov 中将，我们来此是为了接收泰伦帝国及其所有边远移民地的控制权。你们已经直接侵犯了泰伦帝国的星域，而且公然地袭击了人类部队。解除护盾并关闭武器系统，理事会必须扣押你们的舰船，包括你们从这个星球上得到的一切战利品。地球联合理事会，瑞诺说起过，人类最古老而遥远的家园名为地球，这些人类倒是不远万里来与我们开战呢。坚定你的信仰 Zeratu， 听起来你似乎是怕了这些人类。他们凭什么与我们相提并论？难道不是我们击败了恐怖的主宰吗？是的，阿尔塔尼斯，我们是消灭了主宰，可那是在人类的帮助下。不要这么快就开始轻视他们。好吧，执行官，我到你的舰队前方进行侦查，试试这些人类的胆识，顺便找到一条路来通过这些障碍。Enter Tassadar。Galahus Los， 我渴望战斗，指引我的怒火。需要 Lockpai Mitona 确认。我释放卡斯，指引我的。
后调查继续。Lockpie，确认启动中。正在赶来年轻的盛唐武士，启动中，确认启动中，启动。Zara Shulita，卡拉巴斯勒斯，有何战斗需要？指引我的怒火，赞同。说出你的指示。命令 Nereth Gurio 是的，等待命令，为了艾尔。Nereth Gurio，接受，为了复仇，输入指令，启动中，确认。Thank you.
手，你头呢？输入指令。确认，你头呢？老
后调遣。沙特，我是法卡斯。Duras， 王后调遣。你的想法是，我的路线已设定。你的想法是。召唤联络，准备战斗，指引我的怒火。你的想法是，奈瑞古里欧，等待命令。吉达斯。Thank you.
听从你的召唤，我的路线已设定。